我记得我那时候去京都读书的时候，然后呢，这个京都人就讲啊，他就说老师就上课就讲说，你在京都人家做客啊，那个欧甲豆走有没有哈？就是那个那个哈，喝茶。然后叫我喝茶，我们当然他起来就喝了嘛。啊，奶，那个很没有礼貌。我说啊，叫我们喝茶，我们不能拿起来喝。他说京都风格不可以这样子。我说那请问老师怎样才可以喝茶？要他请你第二次的时候。哦，要一定要推掉，卖了、哦，不好意思，不好意思，请你第二次的时候你才可以喝茶。哦，对呀、啊。然后当他讲说啊，吃饭时间到了呢，对，就是送客了。哦，对，哦，不是留我们菜。我记得当场我的一个法国同学还讲说，原来如此。他在法国的时候，每次有日本，因为他就是有日本的客户往来，他才来京都学日文的。他说每次吃饭时间到，他只要讲说、哦、啊，吃饭时间到了。所有的日本客人，轰，全部上来，有那个穿鞋拿包，然后呢，啪就走了，好酷啊！骗评伞，我说的对不对？OK， 好，所以我这样讲的意思就是说，不同的文化都有不同的风格的习惯，不同的家庭真的也有不同的习惯，对 ，OK， 好 ，Emo， 啊，你是怎样？哦、oh, ，我自己的话，我是跟之前女朋友，然后就相约要出去，然后我当然就是骑着摩托车，然后去载她，然后在她楼家楼下等她，然后可能就刚好吧，然后她爸爸然后就往外看，看了一下，然后就问我女朋友说，哎，这个男生是你男朋友？我当我女朋友说，哦，对啊对啊，是我男朋友，然后结果她爸就说，都几岁人还骑摩托车啊？然后我妈就说，因为她就是学生，然后所以就变就只能骑摩托车这样子。女儿啊，你知道家里家境还不错，你又是我的宝贝女儿，你可不可以找一个开车的男生来当你的男朋友啊？然后当下就直接叫，就直接跟人说，哎，你跟你男朋友说叫他回去，我以后不就是不让你们见面这个样子。然后因为我女朋友当然会帮我讲话，可是当下她。没有办法可以马上就处理掉，所以他就说，哎，那个不好意思，我家刚好有事情，那我们下次再约，然后叫我先离开这样子。哇，然后我就觉得说，就我是学生啊，我骑摩托车又怎么样？对不对？可是如果这是我可以体谅，因为如果我女儿要坐别人的摩托车，我担心她会受伤。这很合理耶，这真的很合理。不是说什么有钱没钱，是怕安全的问题。对呀、啊，我以前在我在我女朋友在我在我岳母我那个车子三洋洗美已经老的了。岳母坐在旁边，那个车门的钣金是不是在厚厚的这边哈？刹车的时候会有水的声音，知道吧？就是我那个车已经进到车门那个钣金里面去了。天哪！我岳母半开玩笑说：“你记得掐起准闹。”我不会因为这样被打败啊！所以买车给我太太啊！没有，我只是觉得就是每个人。都有这样的一个期间嘛、嗯、那我觉得你不是只是看你只是看到我那个期间然后就觉得说啊我以后不可能会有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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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对搭公车，我会觉得你是个有为的青年。你不要把我的女儿带到肉包铁，我觉得这是天下父母心。但是你应该要跟她沟通，她我相信绝对不是瞧不起你。我站在天下父母心的人，我觉得你弱叫你就被打败了，那你应该更有志气。没关系，我改天有钱的时候，我有开车，我会来载你。那如果岳父找黑道杀你呢？来，因为我们结婚，我们认识很短时间就结婚。然后爸爸就说大陆就反对，也没有来参加我们的公证的婚礼。然后就他岳父就觉得说啊，我一定是想要追这个年轻女生，想要为了她得到青春的肉体，所以才用结婚这一招来骗她。可事实上不是啊，那整整半年不跟我们联络。第一次见到他的时候是在医院急诊室，他亲戚受伤，然后我们在急诊室才遇到他爸，他爸也不跟我讲话。然后我就这样自己戳到旁边去跟他讲说，爸爸你好，我是。他的先生已经结婚了、哦、已经结婚了孩子不理我那我们就四处很大的善意啦然后就是 MSN 给他也不回反正就不理我们就对了然后结果后来等到他知道说他怀孕了才慢慢卸下心防才愿意跟我们就是沟通然后后来就也跟他很好然后就有一年过年我们就全家飞到上海去陪他吃年夜饭一阵酒酣耳热之后在座有个老先生一个大哥然后就吃到一半突然跟我讲说好险他女儿现在过得好好的当初你们要结婚的时候他叫我找台湾的小兄弟去拜候你、啊、
只是这样子讲而已，你就听他讲讲啊。对啊，他是好事啊，你看他现在。而且我爸说我是赞美你，很可怕哎。没有，他赞美你，他说好可怕哎。你有没有听到他讲的那一句关键字？真的是拿生命拼真爱。没有，他的关键字说还好，你现在把他女儿养得很好，你现在让他女儿很好，可是他是在夸奖你。可是有这个想法就不对了。如果我的女儿，哎呦，他如果这么样找人弄你，你早就挂了，挂了，好不好？我觉得这是互相尊重，就像我不希望我的女儿有了婆家没娘家，或有的娘家没有婆家。那我的意思就是说，其实你如果说哎先沟通一下，说打一通电话，现在电话那么方便啊，他就打一通电话，他不要打一通电话，你亲自好，你现在的婚嫁你是不是要先到人家家去提亲，你有没有嘛？你没有啊，我怎么打电话呢？你怎么打电话跟他讲说哎我现在要娶你女儿了，没有，但是他完全不跟我对话，他女儿跟他讲说我决定跟一个男生结婚，他爸从来没有跟我讲过任何一句话。可是这时候其实你应该要再找个媒人，或者找一个你的家长到人家去拜访，这么你东西被丢出来，我相信你今天你没话无话可说，因为你礼数做到了。你有点霸王硬上弓，婚姻幸福比较重要吧？啊，你当时为什么没有？我其实我当时真的觉得就是被恋爱冲昏头，然后我爸爸是一直跟我说，十八岁之后就是我的人生。我就大概跟他讲了一下我现在认识的这个人，但是因为他从来没看过，而且我们两个交往四天就决定要结婚，对，所以他是有一点挣扎。等到我现在当了人家爸爸妈妈，我其实是觉得我当初真的很不应该，所以我觉得。被大哥讲一下说他要砍你，你就让他砍啊，反正他只是想讲，只是讲讲而已，他不会真的砍。你要一个人养四个，压力会很大。他真的不会砍，他只是讲讲，对不对？不会砍。他如果真的砍，你早挂了。没有啦，其实我告诉你要砍，他不会讲，他先砍再说。其实会讲，不过我自己也有女儿了啦，所以说我可以体会我岳父现在的心情。要是我女儿被飙走，我一样把她砍。对啊，那你这样讲，我们的心态对不对？所以你来这边坐就好了、啊。对，对，过来这边，过来。第二回合，我们要讨论，就是通常呢，这些有这个爸妈参与的，都会说他是妈宝，到底是不是这样？我们讨论一下。要听爸爸妈妈的话，还是说这就是妈宝嘛？对，对不对？妈妈的决定都是出自关心跟保护嘛，对不对？就不能顺从老人家一下吗？去哪里约会，在哪里办生日会，你爸妈都要管，他们是住海边吗？嘉文，我觉得我真的很冤枉，因为有一就是信义区有一个饭店，它是有那个游泳池的，然后刚开的时候大家不是都觉得哇好漂亮哦、嗯、然后我那时候就跟那时候的男友，我们真的只是去那个饭店点了一杯饮料、啊、然后在那游泳池边 WXYZ 对、yeah. 然后我们想说哇就是哇好新鲜哦，就真的在那游泳池边点了一杯150块饮料，然后两个人就拍了一张照打卡，就说哇我们乡巴佬没有来这里哦，骗人，来这里喝饮料，那家没有150块饮料，没有，可是我跟你说我们这只点了饮料，然后他就上传了，因为他妈妈都会看他的 FB， 然后我跟你说我们那天晚餐都还没有吃完，他妈妈电话就来了，然后我就听到他在电话这一头就好我知道然后感觉就是好像很严重的样子，我说怎么了你妈妈怎么了，他说没有，我妈就把我念了一顿，就说为什么要去这么贵的地方，然后何必跟人家什么跟潮流去这个地方干什么这样，然后我就说哈，原来你妈会生气哦，这样我们只是去打个卡拍个照跟乡巴佬来观光一样，然后我就想说那这件事应该就跟我没有关系，反正妈妈念一念就算了。我隔天接到男友妈妈的电话。